近日，德国和比利时遭遇了百年一遇的大洪水侵袭，比利时、荷兰、卢森堡和瑞士也受到了水灾影响。在重灾区德国西部，村庄沦为泽国，一片汪洋。有许多汽车被洪水掀翻。军方出动直升机和坦克加入救援行动。由于通信和交通中断，目前仍然有1300多人失联。气象科学家说，在全球气候变化的背景下，类似的极端天气或更加频繁。当地时间7月17日，德国一座城堡被洪水摧毁。由于强降雨，多条河流水位暴涨，河水漫过河堤，涌向村庄，对附近建筑物造成了极大的破坏。德国西部莱茵、兰、普法茨州遭遇了暴雨洪水。多栋房屋倒塌，河水漫过了河堤，冲向了房屋。有汽车像玩具一样在水中上下摆动。许多村庄受到了洪灾的重创。洪水席卷的地区，没有电，没有自来水，也没有手机信号。河岸上满目苍蝇，可以看到有许多被洪水冲毁的汽车和树木。乃至1000年都没有见到的这个大洪水状况。受低气压的影响，欧洲西部自7月14日起，暴雨持续下个不停。在众多的受影响的地区中，德国西部受灾最严重。部分地区的24小时降雨量超过150毫米。是当地整个月的降雨量，已超过地面排水系统能吸收和承载的程度。加上多处河堤决堤，洪水一发不可收拾。当地政府称，暴雨洪水爆发，大洪水席卷该国西部和南部地区，造成建筑物倒塌。德国受灾最严重，有135人遇难。阿勒维勒地区有大约有1300多人失联，迄今德国至少有135人遇难，这一数字呢将持续增加。正在美国访问的德国总理默克尔表示，两倍的降雨量导致洪水来袭，巨大的洪水把房屋和一些建筑物都冲毁了。德国气象局15日夜间发布警告称，北莱茵、威斯特法伦州部分地区呢，可能出现雷暴和大雨，降雨量可能高达40多毫米，同时伴有这个狂风暴雨。
实弹八号大坝目前呢岌岌可危，救援员正在一刻不停地抽水以缓解大坝的压力，但是大坝仍有可能随时崩溃。当地警方呢已经疏散了附近的居民。暴雨持续，令莱茵河及周边几条河流的水位暴涨，由于多处大坝面临崩溃的风险，附近居民呢被紧急疏散。在海穆兹海姆，通常有两米宽的这个河道呢，现在暴涨到200多米宽的这个河水，淹没了整个城镇的房屋和地下室，以及地面的一层。7月16日，科隆附近的布莱森姆消息呢更发生了山体滑坡泥石流。重灾区主要位于德国西部的莱茵河支流的中上游，由于以外部交通大面积的中断，救援的进度呢缓慢，很多村庄呢成为孤岛，急需救援。德国西部多地的公路、铁路、河道运输均已中断。德国电力部门统计呢，超过有20万人目前处于断电的状态。德国联邦军队和联邦警察呢已经派出数千人救灾。据德国气象局预计，德国西部的强降雨将持续到7月16日夜间。与此同时呢，在德国相邻的比利时，至少有20人遇难。比利时首相德克罗表示，这可能是该国历史上最严重的一次洪灾，并宣布7月20日为全国的哀悼日。另外，卢森堡、荷兰、瑞士也受到这个洪水的影响，数千人紧急被疏散。根据英国广播公司 BBC 的报道，有一些人呢将这次的受灾程度以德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中遭受的重创相比较。外界人民质疑此次精心设计的德国排水系统和洪水预警系统呢，在此次大洪水中怎么完全失效了呢？有专家和官员普遍认为，欧洲此次遭遇的洪灾与气候变化有直接的关系。气象学家发现，空气温度每提升一摄氏度，其含水量就会提高7%。全球气候变暖也会加快地表和海洋水分的蒸发，而这一蒸发呢，又引起强劲的降雨和风暴，类似德国的极端暴雨天气，是温室气体排放导致气候变暖的最明显的迹象之一。研究发现呢，它们如今出现越来越频繁，即使极端天气事件将全球变得越来越普遍。根据气象学家和德国官员的说法，本周横扫德国、比利时、瑞士、
荷兰的洪水，可谓前所未闻，百年一遇甚至千年一遇的大洪水。有专家警告称呢，未来呢这种极端的天气将越来越频繁。在此也提醒大家，一定要注意防疫洪水，注意安全了。